据国外媒体报道 ，ISIS 武装分子于7月9日重新夺回叙利亚石油资源丰富的戴尔祖尔地区的两个油田。据可靠消息 ，ISIS 武装在戴尔祖尔北部 Kerch 地区突然袭击美军支持的库尔德武装叙利亚民主军后 ，ISIS 夺取了 Sa'ib 和 Dash 两处油田。这是 ISIS 首次前往戴尔祖尔地区的北部农村。去年11月，叙利亚巴沙尔政权表示已经解放了此前由 ISIS 控制的戴尔祖尔，从该地区的油田中切断了极端武装分子集团的重要石油收入来源。据一位被叙利亚库尔德当局扣押在一所监狱里的 ISIS 前高级指挥官 Azik Mosilo 透露， ISIS 获得的石油和天然气被卖给了土耳其和叙利亚政权。